弟子两年学佛以来，要求自己从《弟子规》“十善业道”落实，多止语，专心念佛，专听老法师所说的《阿弥陀经》讲解。但现在旧病复发，更加严重。他问了两个问题。第一个，请问这是业障现前吗？有这个可能。第二个是，弟子如此用功三年，能否成就？希望你把山西小院能够看一遍，你就知道啊，自己应该如何调整自己。业障现前不怕。每一个人学习都会有这种境界现前的。这是好事情，不是坏事情。我们要有信心。要有毅力。勇猛精进。你这个业障就解除了，化解掉了。那么往后呢，决定是一帆风顺。即使是学成之后，将来弘法利生，也会有业障现前。不可能是这个一生一帆风顺，因为释迦牟尼佛为我们所实现的，他也常常有业障现前啊。僧团里面六群比丘，他那个里头1255人呢，也有调皮捣蛋的呀，不是个个都听话了。很多人替释迦牟尼佛惹麻烦惹祸啊。这个常常有的。又何况这一批人的时候还有个带头的。这个带头的人很厉害，提婆达多。是释迦牟尼佛的堂兄弟，你说是吧，关系这么样的亲密。这就是说。这就是示现告诉我们。团体里面人多了，龙蛇混杂。这个世尊以那样的大德还出这些现象，那我们后世出一点状况算什么呢？这个要懂得。学佛无论是在寺院庵堂，是在道场，或是在家庭，都有障碍。外面佛当年在世的时候，外面有六四外道，就是其他的宗教。看到佛讲经说法，听众这么多，国王大臣都来护持，那是人嫉妒啊，嫉妒就要生障碍呀。想方设法了来破坏，这都是免不了的。所以世尊他已经事先给我们看了。那我们必须要用智慧，要用耐心，要克服这些障碍，这个就对了。